华中理事会昨天申诉，上百名没有接受过正规华文教学的老师被派到华中的国中和国中教华语，引起了华社关注。那教育部副部长呢，杜马汉顺就解释说，这批新教师是负责执教交际华文的教职员，和一般教中学华文的老师有所区别。不过副部长坦承，确实有几名相关教师被误派到华中教正规华语，他已经下令教育总监纠正错误。教育部是在2013年透过教育发展大蓝图，在中学增设了交际华语这个科目，凡是曾经在国小学习华文的学生都能够在中学继续报读有关的科目。但是交际华语多数只是在国中开办。他补充，教育部去年呢就开始为学校提供专职的交际华语教师，正式和一般的中学华文老师区隔开来。但是当局在收集全国数据之后发现，确实有州属的官员在还没有查明老师的背景之下，就把这批没有执教中学华文资格的教职员派到华中。他已经要求教育总监指示州教育厅将相关的教师调到开办交际华文的国中。